我发现我们师兄师姐们在礼规范上面真的进步了不少有些人从以前到现在一直都做得非常的好。那当然以后呢礼拜六大家就不用这么辛苦在这边做了，可以早点回去休息。我呢礼拜一晚上又可以继续做我因为这段时间停顿下来的一些事这个事业我只是一直要完成，但是还没有完成，我可以继续再去把它完成所以我想每个人都会有一股欢乐的心那这一段时间来，坦白说，我心里对大家很愧疚，也很感激，因为这么晚让大家一直在这边枯燥的在这边做，尤其有些师兄师姐从早上一直留到现在，我心里更加的不舍所以我们既然有这样付出，我一定要相当的代价得到首先呢，我可以看到的是很多师兄师姐在整个礼仪方面真的进步了，这是我觉得最欣慰的地方。我们上个礼拜是谈到了诵经部分诵经部分拿经典部分，我们的持经方法是跟持香一样是持香一样。那上个礼拜我特别没有提出来，就是我们只有讲到我们持经典就是跟持香一样。然后来我有一部分不太敢谈出来，因为我怕师兄师姐们到时候呢就会不一致断掉。但是我发现每一个师兄师姐大概动作都很一致，因为我一谈说跟持香一样，大家拿的就是这样的一个动作，这个经文呢稍微有点往上写，跟我们持香一样所以这个部分大概我们一致了。但是在诵经的时候我们翻开诵经的时候，因为每一个人的视力问题我们需要去调整，就不一定说一定要怎么来怎么样一个角度，或是怎么样一个距离比如说我来讲，我是戴了近视眼镜，那坦白讲近视眼镜太深了，所以很近的话看不清楚，这时候可能要稍微往外移一点，就是说可能会失礼，因为要行跪拜礼的时候呢，我们不要去动作，我们要很专注的怎么样呢？行叩拜，对不对？所以就说呢，我们的经本按照白师姐所讲的，她的念意是我们把经本合起来，我们就合起来，不要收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在未完成叩拜礼之前我们也不要随便离开我们诵经呢，就按照白师姐的命令，她一个动作她一个命令，我们就一个动作，这样才有办法一致这是诵经诵到最后的地方，我们特别要注意的。当然，上次我也谈过了，我们诵经的经本诵完一本要换第二本的时候，我们是先收，希望比较年轻的师兄师姐呢，在前面先把诵完那一本先收起来，后面接着将呢师兄师姐再把要诵第二本再放下去至于说我人数很多的话，我们两行我们可以分成两个人，如果每一行人很多的话，我们分成两段。比如说我们接师姐这边前面一段，到这边的话到师姐这边又一段，两个人来分经本，这样动作快也好看这是我们稍微要注意一下。当然，我们将来经本放的位置可能会稍微改一下这一块呢，我也跟我们白师姐呢稍微做了一个沟通跟协调，我们一致认为要比较快的话，可能经本会放到前面这样传过来。那当然会有几本会放在门口的地方，让后来的人方便因为有时善信来的话呢，他不方便不敢，在我们诵经的时候不敢到这边拿经本所以我们让大家都有机会这是一个比较方便的一个方式再来我稍微补充一下施礼生部分。施礼生部分上次已经谈完了，但有一点我没有谈到的，就是我们施礼生在把贡品摆到供桌以后呢，同样要后退3步就是比如说我们摆到供桌里面的，然后要退出来的话，要先后退3步后退3步，不要直接转过来。还有我们在后退的时候呢我有跟我们堂主请教一下他很内行
他说后退的时候这3步呢，脚不要抬高，为什么？会踩到我们的什么礼仪啊？如果你一抬高的话，脚会踩到礼仪。所以我们堂主他建议是后退的时候脚是要像滑步一样，这样就不会踩到同样礼仪。但是不是在地上拖哦，啊，是往后滑，这样才不会去踩到礼仪啊。这是一个窍诀啊，大家也能来理解一下。今天因为跟2位贵宾请他们离开，最主要是我想在这个地方比较方便谈一下我自己的事情。这段时间我到尾堂里面来这段时间，我会讲我一直在学习的阶段。那我也学了蛮多，不过呢，这个人有时做事他古摸所以很多事呢标准会稍微高一点。即使在我们堂里面，很多师兄师姐做很多的事做得非常好，是有些小小的地方还是稍微注意一下，这样会怎么样呢？更好比如说我们在服软或者是在举行一些仪式的时候，如果非必要的话，非必要，我们不要随便去离开然后到离开你的位置，然后到堂里面走动或是做事情。所以非必要，什么叫必要比如说我们在服软的时候，麦克风不能再没有声音的，这时候我们要赶快什么呀？地上一支什么可以用麦克风，这就是必要的那至于不是很必要的事情，我们一动的话，就会影响到我们整个仪式的庄严肃穆，是不是这样走来走去？尤其更忌讳的是怎么样？从这边走向这边譬如说我们在服软然后从这边走向这边，或这边又走向那边，这是相当的一个忌讳的动作所以我们大家稍微注意一下。那我们也要稍微注意一下的是，平时呢，我们本身的礼节譬如说我们要纪念我们一定要遵守礼仪，对不对？尤其是在我们的期日那一天，比如说礼拜六、礼拜天，我们的期日虽然服完停止了我们的诵经也请了，在休息，我们进内堂一定要穿礼衣，这是一种礼貌是一种礼貌，所以我们特别要注意一下。再来，如果说是没有必要的话，我们要养成个习惯，尽量不要从中间这个门进出，这里是对什么我们恩师的一种尊重，也对我们自己的尊重。非必要的话，不要从这边进出。我们从怎么样呢？两侧，尤其可以从龙门进，虎门出这是我们养成一个习惯因为如果是我们习惯没有养成，有一天我们到了别个软体去，我们不小心从这门边走进去了，也要对我们的感觉会不好还有我们有新进孪生进来了这个等一下再谈。我们若是在我们堂里面我们在堂里面，我们穿着礼衣，刚喝开水，我想大家都有一个习惯让我们的只手依旧怎么样遮住了我们的口当我们面对着我们的恩师圣像，我们在喝开水的时候，我们在堂内一定要这个习惯我想大概很多师兄师姐都有这样的习惯，只是我再稍微提醒一下，不然我们穿着礼衣，然后在这些面向的圣像，在这样大口喝开水，我想可能在礼仪上面可以比较不周延。另外就是我们如果有看到我们的师兄师姐在仪式里面的一些仪轨还没行完，譬如说钟鼓声他要复位了，还在这边行三跪九叩首礼的时候呢，大家还是要这两边站好，不要在两边呢做这样事甚至呢在后面就开始呢还拜殿什么之类的我想这是一些避讳的动作。另外我已经发现了2次，我们法会结束
还没有结束啊，就是要叩谢天父之前，我们师兄这边一些善信呢，就有人开始收拜殿了，已经有2次了。我想我们这边的师兄也可以帮我提醒一下，关于善信记得要收拜殿，我来跟他提醒一下，毕竟拜殿还要用，所以有时在某些细节上面呢，我要稍微就是注意一下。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很避讳一点，非常避讳的，因为我曾经到一个堂里面去，我发现了他们堂里面的人员当场在那终止，那个堂就不要再去了。为什么？在善信在场的场合里面，结果呢，我还想在那边大小声，我就没有再去了。我觉得那个堂素质一定不会说非常的高，为什么？可能是一种案例，个别的独自的案例，但是给人的感觉是整体的水准不是很高，所以我一定要避免在道场里面发生的大小声争执的事情，否则我今天堂主、执行长再怎么样的领导，我们所有同修的礼节再怎么样的彬彬有礼，只要有人在道场里面发生的争执大小声，我相信所有堂主、执行长的领导，所有师兄师姐们彬彬有礼的表现都没有用，都没有用。所以我们这一点一定要特别小心一下这一点呢非常非常重要。另外，我们师兄师姐们都一直注重我们堂里面的礼节这是整洁我们从华师姐还有很多师姐呢一直都在整理。但是呢，我觉得说我们师兄师姐们有时要稍微帮我一下比如说拜殿。拜殿呢，如果我们摆得乱七八糟的，外面的善信大德一看会觉得怎么样？这个堂连最基本的外表的拜殿都摆不好了，他还有什么羞耻？有什么东西可以看？但是问题是在哪边？我们拜殿，今天不是我们某某师兄师姐帮他摆整齐了就好了，为什么？因为很多人在用，所以时常会动。所以我们要养成一个习惯，第一个，我们自己用完的拜殿，跟它归位当整齐；第二个，看这个拜殿不是摆得非常对称整齐的话，我们随手给它整理一下。这个呢，为什么重要？为什么？今天拜殿没有摆好，人家会说这个堂乱七八糟的，是不是佛堂错乱？是不是？最简单的，大家可以看到了，一看进来看，这乱七八糟的，这个怎么有什么内涵呢？还有我们的贡品，大家看非常好，摆得非常的整齐，给人家的感觉非常舒服。今天我们来供佛供神，不是只有这个东西而已摆整齐也是用美观，也是用供奉还有我们的，你看大家看，我们的经本摆得非常整齐，是不是？我们的堂里面上祭师姐妹，大家非常的用心，摆得非常整齐。但是呢，上信大者来的话，马上会翻，一翻的话怎么样？会乱的。所以我们看到，如果是我们的善书经典摆放的位置已经被移动了、乱了，我们随手跟它怎么样呢？稍微整理一下。这个呢，是我们可以做得到的。我相信我们师兄师姐们一直在做的。只是说我这边再跟大家提出来，再呼吁一下，我们再稍微的再来注意一下，这些都是一些小小的细节。但是小小的细节呢，对我们堂来讲非常非常的重要。好，在我们谈过了很多的礼仪，那我想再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还有一些比较做不到的比如说我们公律的知识公律的知识这个手呢，有时呢还是稍微贴一下在我们的身体的两侧。我们在行三跪的叩礼的时候，当我们叩下去起身的时候，我们的手还是会一直都怎么样呢？晃动，因为毕竟我们的习惯养成了，要改不太容易，所以我们心里面一定要提醒自己一定要提醒自己当然有些人
非常好，一做就一直的坚持下来。但是呢，有时候我们还很容易的就有忘了所以我们需要提醒。那刚刚我有谈到说，我们在一般的仪式或是培礼祭祀之中，我们不要随便乱动不过等我们礼拜天的礼仪讲到一个阶段，我会请我们一些师兄师姐在我们礼仪进行的时候来帮忙大家提醒大家动作这个时候可能会乱，但是这是不得已的措施，因为毕竟呢，我们这么长时间累积下的习惯，要很短的时间改过来不太容易，所以需要大家来互相提醒。这个时候呢，会请师兄师姐们给大家提醒也请师兄师姐们不要介意，如果有对大家不礼貌的地方，我在这边呢先向各位呢道歉当然，师兄师姐们也要跟我提醒，因为我在讲要有一些旧的动作一样要改掉，同样的我有时会忘了所以希望各位师兄师姐一样的跟我提醒这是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那记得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我有提到一个例子这是我们的故宫里面的翠玉白菜这个旷世的艺术品像日本那个国家都要进展。那为什么会成为一个旷世的艺术品？我当初有提到了，第一个也没感触了之后，对不对？第二个呢是它有创意，我想大家都还有印象。那如果以现在我们礼节来讲，今天我们各个礼节的动作都做的相当的一致了，就像这个翠玉白菜的种类，雕工也没干做了进步。但是呢，翠玉白菜除了雕工好以外，还有它的创意在里面那我们礼节我们的动作做得好以外呢，还有什么？一个诚心在里面这个诚呢，就像翠玉白菜的什么创意一样。我们的所有礼节动作虽然做得很好，如果没有诚心在里面的话，我们的礼节还是没办法展现出最好、最呈现的一面出来，所以还要把诚放进去。那什么是诚？诚呢，就是真实，很真很实，这叫诚。比如说，我今天来礼佛拜神，我有目的。那我的心意就不怎么样，不真不实因为我有什么呢？有需求，对不对？有需求。再来，我今天在行礼的时候，我心不在焉我心不在焉的时候，我是不是真不真的，对不对？我今天在那边叩拜，我心不在焉，心不晓得跑哪边去了，指头在那边给，有没有用？没有用。头能给得准吗？给不准。所以一定要诚，把这个诚放在我们的礼仪里面，我们才有办法展现出我们真正的诚心。把诚放到我们的礼节里面，同样做一个礼节，我们才有办法比别人感觉上什么更优雅。所以一定要把诚放在里面。但是我们一般会有一个缺点，因为我们的心容易怎么样放辞掉，到处奔跑。我们的心很难去掌握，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做一件事情，心不在焉。我们在进行礼仪、做一些礼节的时候，我们如果心不在焉，坦白讲，我们的礼节不只做的不标准，而且呢，那一种恭敬的心展现不出来。所以一定要把诚放在里面。所以诚于中，行于外，这是道理。一定要有诚，一定要放在里面。这样才有办法像翠玉白菜有旷世的种类如价之宝的艺术品一样。所以诚在我们礼节里面，其实占最重要的一个地位。这段时间来因为时间关系，我一直没有看到说整个礼仪的架构为什么是这个样子。其实要规划设计一套礼仪相当的简单，困难在哪边？困难是要怎么样来适应我们它里面所有的师兄师姐，让它有办法一致，这是最难的地方。所以有时候一个礼节会思考了好久的时间，然后也会查一些资料，比如说公益，我为什么会请师兄师姐们手比较自然的合并，然后比较自然的贴在我们身体的两侧？为什么？如果最自然的方式，就是我们放任原来的习惯，
那放内面的习惯呢，很多人的手大家看很多的姿势，这样就没办法同整了，对不对？但是要同整的时候呢，如果是五指很用力的并在一起，很用力的推在一头呢，我们的两腿的大侧，大家做不掉，太紧了。所以我们就是稍微的并起，然后手稍微的怎么样，像弓箭一样屈弓下。其实这个不用力，只要你心在此的话，就非常动作。然后轻轻的就推到我这边。那大家可以想象，当我们两只手轻轻的靠着推着我们大腿两侧的时候，跟一只手跟两只手卷起来，或是不同的姿势放在我们身体的两边的时候，感觉上是差了什么108000里。当我们贴的话，感觉那功力性就出来了。而且这一波我为什么用比较高的标准，希望大家这么做？因为如果不这么做的话，我们后续以这个为基础的，比如说举弓力、扣手力，我们都很难展现出它比较高有恭敬的一个程度出来。而且，我觉得这个是很容易做到的事情，只是怎么样，要稍微用点心在里面。那刚开始的时候我也谈到了，只要我们用点心在里面，对我们的什么内心的修养、内心的增进，非常的有帮助。因为我们平时心一直在到处浮动，但是我们稍微用点心在这边的话，我们心把它怎么样收回来的？这种把心专注的话，对我们来讲的内心修养非常重要。大家可以想到，如果我今天身体健壮，我就很有力量，对不对？将来我们离开了这个世界的话，我们没有身体了。你原来身体再怎么健壮，肌肉再怎么多，有没有用？那时候靠什么？就靠你的什么内心的修持了。所以我们平时就要养成这种心性的这种修持，把它养成好。那我们既然在做这种动作在做这种功力的时候，我们手这样贴，也可以一方面就是我们的内心心性浮动，不要让它浮动；一方面也可以展现我们的礼仪，让我们何乐不为？而且我们这个时间做的时间不长，为什么不长？一般我们礼仪的进行大概是15分钟到20分钟，而且之间呢会变很多的姿势，不是一直贴在这边要稍微注意一下，我们可以做得很好。而且我认为有我们认同的水准，一定要做到这样。我插了一些相关比较大型一些典礼呢，我发现人家都是手贴得非常的好。那如果我们今天自称为软堂的典范的灵堂呢，我们没办法做这么好，我想我们会怎么样？这个惭愧。我想我们实际上在谈，我们灵堂是指软堂的牛耳，是典范，是大道。我想我们在谈这些话，绝对不是洋洋自得，也不是在沉睡。我想我们是以警惕的心来做这件事。为什么？如果今天我们工艺站得很好，我相信外面的一些塔来看，我们不用说什么，他就认为我们怎么样，真的是一个非常有什么气质的一个软塔。我们不用去讲我们是什么，但是我们有的动作来表现。如果我们今天两只手是乱放，我们传香也乱传经文也是乱传。那如果今天人家已经做得很好了，人家一看，我们说我是软堂典范，人家会怎么样说我们一仰自大？所以这一部分我们做一个高水准的一个要求。当然，这一部分要适合很多的师兄师姐不太容易。为什么？师兄们如果是师兄师姐来自一个原来的来自一个道场，如果是一个比较高水准的礼仪的道场，我相信他的要求会比较高。如果是原来来的道场呢，是一个比较不太注重礼仪的一个道场，他对礼仪的要求就会比较水准没那么高。所以我们要把它拉成一致呢，当然是不太容易了。但是我们尽量呢，就让它可以一致。那有些会比较让水准低一点比如说我们在诵经的时候，我们也知道，如果是要典礼的话，把经典举眉起，这是最好的。但是我们知道，在诵经的过程里面，有很多的过程需要来典礼的。我想，如果每一个环节都是这样的典礼，很多人会做不到，到时候又乱了。我也曾经考虑过，诵经的最前面跟最后面呢，举眉起来典礼就好。
其他的不用，但是这样一样会乱掉，到时候它要乱了，所以我们就变成说，只有持守呢，兼本，然后就怎么样鞠躬，这样就好了。好，那至于说我们念完母娘的经典，我们会恭送母娘的圣号，这时候要不要鞠躬？要不要顶礼？坦白讲，我现在还很乱，所以我是建议大家看我们的主持主祭生，就按照那来做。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在练圣号呢，或是念佛号，都是在最刚开始什么，跟最后面，最刚开始跟最后面顶礼，中间大概是怎么样呢？这是公礼，对不对？这是公礼。一般我大概就这样。因为如果是没事呢，不要顶礼，有些人可能做不到。但是呢，我们这个主祭生看他怎么做，就能做，这样就有办法一致比较容易做的一个方式。那再来，我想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段时间，如果说是我没有压力，坦白讲，那是不正确的。我有时间上的压力，尤其是在礼拜天，我有时间上的压力。那我有什么顾虑？我讲我没有顾虑，我也没有想什么，我都没有想，我只有想说，让我们的所有礼节呢，赶快呢统整起来。我没有考虑说我做这些有什么功德，我也没有考虑说我这个如果是做错了，到时候我过错一大堆，然后就踌躇不前，就不敢做，这个我都没有考虑。所以在构思我们整个礼仪的这段时间，我只要静下来，我的脑海里面就是一直会跑进我们相关礼节的一些细节进来。哪边怎么做，大家比较容易一致；哪边要怎么改。有时呢，睡觉睡到一半，然后变成半醒半睡了，一样的，脑海里面又是礼节灌进去了。有时在做这样事情做一做，突然间那灵光一现，那礼节哪一点变成怎么样才好？就是这个样子。我并没有考虑到我这样做是怎么样，是希望说我让它赶快呢统整下来，而且大家可以做到的。我的想法是只有这样而已，其他的我都没有去想。当然，今天我们礼拜六的整个呢都已经告段落了。那我希望各位呢帮忙，为什么？一定要把这个礼仪呢做好。我们知道所有的事都是竞争的，都是非常有竞争的。大家看看，事业竞争，学生的学业也竞争，我们的道业是不是竞争呢？都是非常的竞争。我们往历史上面来看，以前的汉唐盛世，现在从呢成为历史名词了，对不对？我们不要谈那么严近看的话，就以常用的就是手机好了。你看这几年来，在这个世上一些很有名的一些品牌的手机，它已经怎么样销声匿迹了？那苹果手机为什么维持到现在大家还是很喜欢它？因为它功能怎么样，一直是什么创新，它不断创新。那我们行里面虽然变成了非常好的一个很优异的一个传承，我们是软行的典范，但是我们有没有竞争？有，我们有竞争，所以我们不断要怎么样呢？突破，求进步。像现在我们堂主，我们的执行长也一直的在什么求进步。那在这个时候，我们所有的孪生也要帮忙。为什么？我们不能成为软行进步的推动者，但是我们要成为软行进步的什么助力？绝对不成为软行进步的主力。如果今天我们每个人都成为软行进步的主力的话，那不管我的堂主执行长再怎么英明的领导，再怎么睿智都没有用。那如果我们所有的每个孪生，大家都成为我们堂里面进步的助力，那我们堂里面这个前程呢是锐不可挡。
永远是站在什么领导者的一个地位啊，永远是站在什么领航的地位，这很重要的。大家不要忘了，我们生前是寄托在什么廉政堂，我们死后一样要什么呢？依靠什么无极正道位，我们才有办法了脱轮回。所以这对我来讲非常重要啊，非常重要啊！我记得文天祥在他的《正气歌》里面有谈到一句话啊，他说：“时穷节乃现啊，一一垂丹青。”就是说，一个国家或是任何一个事情一个局势很混沌不安的时候，这个时候这个人有没有节就可以显现出来了，有节人就可以让名垂千世。那如果以这一句话来引申到我们堂里面来讲，当然我们堂里面不是实不是不好。我们在求进步的时候，很需要大家的时候，如果大家还是有办法的怎么样，让我们堂里面更进步的话，我想我们的华律师会给大家特别什么记上一笔，就像我们现在正要到大陆上去开枝散叶的时候，大家有办法怎么样协助一的话，尽我们人生的本分的话，我想我们的华律师绝对不会怎么样亏待大家。那我们要成为我们堂里面进步的助力，就是我们现在的礼仪啊，我们已经学了，我们就要把它继续怎么样啊推动下去。我们已经学了，我们要去影响没有学的，还没有做一致的，可以影响。千万不要被那些没有学、动作不一致的影响，而让我们已经学的动作怎么样变得怎么样不一致了。所以这个我们都要特别的去注意的。那我想，因为时间关系，我不想耽误大家太多的时间。这一段时间以来，我真的对大家非常的感恩非常愧疚那既然我在整个构思的过程里面，我没有想到什么，但是呢，已经告一段落了，我要面对现实所以如果说这一段我要先谈一下如果是这段时间里面，各位用心的把我们的礼仪做好，借我们大陆的弘道之前，我想各位的功德是不可没的那我个人没有什么功德，因为我讲而已。最主要能做好，还是要靠大家。大家做好了，大家如果是做好了，我们堂里面的礼仪一统一了，将来新进的孪生，他就按照我们怎么样所学的来做。要不要再来一次呢？就不用再一次来统整了。当然，将来我们的水准已经进步了，我们可以再朝更高的礼仪的水准来调整。当然，我谈的一些礼仪一样可以去改，没有错因为整个礼仪都会在变的。其实大家可能会发现一些小小的事情，在我这一次所谈的一些礼仪的架构里面，有一点点小的地方，我并没有跟它调整，我也成为我的架构。为什么？因为我发现大家的礼仪已经做得一致不是很一致，但是算是一致了。而且这部分并不是很显眼的地方，所以我没有把它调整为我整个架构里面的一部分。这些部分我就当有点空白。当然，在过程里面也有我们的同学有建议的，那又不要调整，那不脱离了我原来的架构，这是有的。那将来大家呢都可以让再朝更好的水准去改。我谈的并不是都是最好的，我们都可以去改，将来可以持续的进步当然，大家现在做的话，将来会整个我们堂里面的会整个水准会更高一点，会一致了会比较一致至于我们新进孪生部分，我们稍微提一下我们新进孪生要入孪的时候，我希望如果知道我们人要入孪的我们请同学们跟他教导一下，最好是2个礼仪跟教。第一个是3跪九叩首礼不要在入孪仪式里面我们的宇宙副堂主在这边看着他一边行叩首礼，然后一边教他，我想这样整个礼就不恭敬、不庄严的，对不对？还有
我们新入男生，我们的温师会跟是什么呢？茶，对不对？我们教导他面对我们吃圣像的时候，我们喝茶怎么喝？对，才是解刚的这个展示了一下这样让知道一下，因为我们在他入卵的仪式里面，庄严肃穆的这种仪式来迎接他入卵，加到我们的行列里面，他看到我们对他的尊重，他将来才会怎么样自重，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在入卵仪式里面，大家一定要以最庄严肃穆、很虔诚的心来对待我们新入的新血的，这个很重要。我们不要随便。那今天我想不再多谈，但是我想要面对现实既然去告一段落了，我想如果大家好好的把它推动下去，大家功德无量。我呢是没有什么功德的，万一真的有先学习的一些微薄功德的话，那我就在这边把它回向给我们堂里面所有师兄师姐在内的十法界。一方面呢，感谢我们的观音师、总恩师，还有这些圣人仙佛菩萨，在我构思我们整个礼仪的过程里面，给我一种无形的气引，还有给我一些灵感。如果没有这些的话，我做起来没有那么的顺利。那一方面感谢我们师兄师姐这10个礼拜的辛苦。当然，我在构思礼仪的过程里面，或是我做的这些礼仪里面，如果有过错的话，那这些过错呢，就直接由我个人来承担，跟大家没有关系。我只希望大家能够把我们所有礼仪呢，继续的把它推动下去，让所有人能在比较短的时间里面，能把整个礼仪呢都一致化，这才是最重要的。最后呢，我还是感恩，谢谢各位，谢谢。好了，我们今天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各位，谢谢。